Hello， 又是我 Uncle M。今天教大家的粤语是跟国语的叫法不一样的身体部位。首先第一个是头壳顶，也可以说是头顶，但是一般呢常说头壳顶，头壳顶。然后就是这个国语叫做后脑勺的部位，粤语是后眉枕，后眉枕。下面这个国语叫做面颊的部分，那广东话可以叫做面珠灯，面珠灯。然后这个耳朵可以叫做耳仔，耳仔。这个耳垂的部分呢，粤语叫做耳珠，耳珠。鼻子是鼻哥，鼻哥。然后就是脖子，我们叫做颈，颈。然后就是肩膀，膊头，膊头。接下来就是这个 waki， 这个腋下我们叫做嘎拉底，嘎拉底。胸口我们就说心口，心口。手肘呢，我们叫做手掌，手掌。屁股呢，说的可爱一点，我们可以叫做 pat pat， 但是如果说的俗一点呢，我们可以叫它做屎忽，屎忽。然后是大腿，大髀，大髀。脚踝的部分，脚踝那个骨头的那个地方，我们叫做脚眼，脚眼。脚跟我们可以叫做脚掌，脚掌。最后这个叫脚底板的部分，粤语呢跟国语会反过来叫做脚板底，脚板底。这些有关于身体的部分你 get 到了吗？学粤语 Uncle M。 这个叫什么呀？卡卡多。这个普通话叫什么？普通话叫什么？面珠。脚板底吗？你们叫这个手，这个叫什么普通话？